对，所以绿电一直都起不来。我自己在立法院11年，再生能源发展条例是我推过的。那当时就是那个赖进步，他要去劳委会，然后他就把那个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交给我继续推，他推了7年多，推不过，就那个赖品妤。对啊，然后他后来，所以后来那个法过的时候，我是邀他回来一起开记者会，那时候他也离开劳委会，就是真的是共起来，共起来把赛博会那个中间的过程，因为他那个绿电是一直被扯后的，那因为那个公务员嘛，他就是同一批人啊，所以上面的人说我现在要飞核家园，他们才开始把一些资源给绿电。但是那个抗拒以下的那些人，对，他挺过来，脖子以下都抗拒，非常辛苦。我知道里面有一些人的想法跟你比较接近，但是长官或者是他的科长，哎，还是不行哎。不过我是觉得那个你的那个实务经验真的非常好，哎，真的非常非常好。我们以后多开课吧，就是民众的知识要。你是自己想结论？我们其实是可以再开放。遇到两个问题，因为现在12点半，跟我们表定原来要结束的时间，可能大家下午还有行程。那我觉得就是先去看还有没有人觉得刚刚讲的、听到的，还有一点想要问，有关于这个案场也可以，有关于其他的你知道你想问的。哎，守城在哪？对，守城是地热的专家。我是想问问题。哦，好好，那就先问。